本次大甲镇澜宫重修庆城祈安祭朝清教，建教祈福斗灯，参与建教会首仪尽力建教斗灯，赐福消灾元辰光彩五谷丰收，宏图大展财源广进阖家平安。一寺庙公坛敬礼斗灯，神佛朝会香火延绵神灵显赫。二是农工商敬礼斗灯，万商云集运亨利通大业千秋。三善男信女敬礼斗灯，贵人扶持消灾解厄天福益寿。总坛首乐捐600000以上认列，副坛首乐捐600000认列，36首乐捐160000认列，72首乐捐100000认列，平安首乐捐16000认列，于各坛总共首1000元以上。